在爱情里面哦，女生最渴望的三种东西，第三名是 LV， 第二名是 Chanel， 那第一名则是安全感啦。啊，各位男生，你们是不是松了一口气啊？欧里嘎仔老大，你没有讲爱马仕啊？Yo， 大家好，我是七七老大。有一些女生哦，其实在意的哦，不只是你器官上的尺寸，或者是啊，你给她的叫物质上的满足，而是啊，她心灵上面需要的是足够安全感，那就是你们啊感情长长久久的关键。所以啊，今天七老大就来告诉你如何给女生她想要的安全感，但同时啊，又不会失去我们啊男人的尊严啊，让她在脚底下践踏。所以啊，我们一起啊，花十分钟把她看完吧，从此以后你们的感情就会一路顺遂啦。来，安全感男友之一叫做懂得报备，找得到人。报备啊是一门艺术啊，同时也是安全感的来源。那一堆臭男生去钓虾，那这个啊你没什么不敢讲。但最怕的就是有两种情形啊，一叫有其他异性，二叫做聚会完还想要刷拖啊。比如说 James 的女朋友又带了两个女生朋友啦，你怎么办？比较合理的做法是，你一看到你就直接赖你女友。现在啊，突然有啊别的女生来啊，但是他们都知道你哦。再说下次啊，你也可以一起来，他们也很想认识你。还是啊，你会不高兴呢？那我现在就离开。真的是啊，伸头一刀，缩头一刀。你先讲总比后面给他发现好。至于啊续摊呢，例如说尾牙之后啊再去唱歌，同学会之后啊还要吃宵夜，要换地方之前，你也先告知你啊，不然等到电话一打来发现啊你在其他局啊，绝对啊他是暴气。真的啊，该给的尊重要给啊，毕竟女生的安全感啊绝对会随着越晚啊他逐渐降低的。再来，安全感男友之二叫承诺不要太多，但是绝对要做到啊！老大奉劝你你不要因为女朋友太烦了，你为了要去停止这一场吵架而做出一堆承诺但是做不到那个叫做什么？把毒药给他拎到去，想要解渴一样，那你注定吵到更加腥风血雨。因为女生就是一种很奇怪的生物当你承诺了十件事情，你只做到四件，比不上你答应了两件事情，但你都做到，明明是。是不是就大于二但女生的眼中，她只会看到你没做到的那六件，然后就会觉得说，你这个出尔反尔的男人，我的幸福要怎么交付给你？然后她的女生朋友还在旁边煽风点火如果是我算了算了，你喜欢就好。哇靠，他们这样搞下去，你绝对会气死。所以相信老大，你承诺不用太多，但是你只要讲出来，一定要做到。再来，安全感男友之三叫把我换成我们那个流浪猫什么被虐待的、被遗弃的，你捡回家，你就要用爱心、时间来感化他，不然他怎么相信人类？对待女生也是这样。所以从现在开始任何说话，把我改成我们，那就能够瞬间去提升他的安全感啦。以前你可能是这样问你晚餐你要吃什么？现在你把它改成我们等等要吃什么好呢？或者是我想吃烧肉，你把它改成我们要不要去吃烧肉？明明这个是同一件事情但是当你这样说他就会觉得说你好尊重我好有参与感顿时他旁边就会开门很多粉红泡泡整个好有安全感Can you understand? 再来，安全感男友之四超级重要的叫绝对不要称赞其他女生她可以看男明星帅，但是你不可以看女艺人甚至她主动跟你讲说我觉得林湘身材很好那你就要小心啦，你要赶快回她说那个只是脂肪在不同位置的表现而已差不多就跟牛五花牛小排这样一样不然我告诉你要求要么吵架吵翻天，要么记仇记很久。所以面对任何异性的问题你一定要回答没感觉、不喜欢、不认识，总之绝对不要被他发现你很色，那就是安全感最好的办法。然后再告诉你们千万不要让你女朋友看到这一集，不然我们男生的招数她都知道了。再来，安全感男友之五叫先给棒棒糖。
哎，你想想看，如果你家有一个幼稚园的小朋友打破了玻璃，然后在大哭，你会怎么做嘛？哎，是不是先在意他有没有受伤，然后啊，温柔的给他抓过来呼呼，然后等他没哭了，隔天，哎，你再告诉他说，哎，不要在家里跑跳哦。啊，其实啊，对女朋友有时候啊，也要像对小孩一样啊，不是啊，每一件事情啊，就直接从道理出发啊，你要先满足他的感性脑，让他找。觉得被宠被爱，等到事过境迁之后啊，哎，要沟通再沟通，反而啊他会理亏啊，知道好像啊自己有错，真的哦，女生啊她不是白痴，她看得懂你这次再让她，那下次啊就换她来包容你啦。再来啊，安全感燃油之六，不轻易说分手啊，90% 的女生都会说自己啊我好没安全感啊，这个是啊源自于啊她怕失去啊，怕自己被丢弃啊，但偏偏很多男生哦，哎，可能包括我啊，只要一吵架一嫌烦呐，你就会脱口而出，啊，我真的受不了啦，是你逼我分手的。结果这样一讲下去啊，恶性循环，女生更没安全感，所以男生呢，啊，还是啊要检讨一下，调整一下。你要有一种想法是，我可能会生气，可能会冷战，可能会争吵，但我绝对不会轻易丢下你。再来，安全感燃油之七叫上进心啊，一个女生啊看你哦，哎，比起你现在有没有钱啊，其实更重要的是规划啊，有没有目标啦，肯不肯上进啊。我跟你说，如果你现在是90分，你一年之后还是90分，他会觉得说我男朋友停滞不前，我好心寒呐，啊。但是如果你现在只有差不多32分，好不好？你明年进步到48分，哦，他会觉得说，哎呦，你这个男人好有肩膀哦，很上进啊，哎呀，我跟着你啊，绝对没有问题。所以一个男生啊，绝对要有一种想法是，哎，我要能够变得更强，哎，才能好好照顾你啊，不骗你哦，哎，当你这样表现出来，哎，女生啊，哎，感受到的时候，直接流汤高潮。再来，安全感燃油之八叫让他成为专属啊，在一个恋情当中，本来就应该给啊女友至高的位置啊，专属的副驾驶座位啊，独一无二啊，最亲密的昵称啊，手机啊，给他放一个合照桌布，偶尔啊，哎，限动发发合照啊，闪瞎大家的眼，自己啊挑一些你觉得适合的做哦，这些东西哦，哎，不会让你在啊朋友圈里面鸡鸡变很小，反而还会显得哎你这个男生啊，哎，铁汉柔情啊，哦，当你这些事情只要做到了，哎，他还是无理取闹，哎，就是他不对哦，但是啊你这些不做啊，他无理取闹哦，那就是你活该啦。再来，安全感燃油之九叫放下你的手机啊，你是不是刚追求他的时候，左水西以北都算顺路，但是啊，交往久了，哎，现在啊，是不是躺在床上没2分钟你就打呼？所以女生要的安全感其实是建立在啊，她有没有感受到你的在乎？所以啊，调整一下哦，哎，不是要你回到刚刚热恋时啊，哎，你一直去看她手机有没有回讯息那种悸动，但至少啊，你吃个饭的时候啊，睡觉前的时候啊，你啊放下手机，好好啊去陪伴啊，去聊天啊，听听她说。你可以去感受到他的开心啊，重视他的难过啊，这个啊不仅仅是培养他的安全感，更是让你们两个的感情啊10年如1日最好的办法。而且啊，习惯成自然，当你一直不理他，我告诉你，这个世界上起码有100个男生啊愿意取代你啊关心他做这个事情哦，小心哦。再来，最后一个安全感燃油之10，也是最重要的，叫做计划当中有他。哦，女孩子很常啊没有安全感的原因，是因为啊，你爱我就是爱我的美貌，爱我的身材啊。当我年华老去，这些都没有的时候，你是不是就离我而去啦？不是的哦，当你只要啊表现出来啊，哎，他一直在你的计划当中哦，那就是啊提升一个女生安全感最重要的事情。例如说啊，你可以告诉他说，现在开始啊，我们一起啊每个月存10000，明年夏天我们就一起去巴黎啊。例如说，哎，你衣服啊真的爆多，所以啊我一定要努力工作。不然啊，我连你的更衣室都要买不起了。或是啊，下一台车啊，我们换休旅车，再一起养一只大狗，哦，这样啊，就每周一起去露营。哦，当你的思维逻辑、讲话方式啊，永远都是带上踏实啊，他一定感受得到。好，哦，那就是啊，未来的蓝图上彼此都是彼此的计划，那光想啊，就是超级甜蜜、超有安全感。
好啦，以上这十点大家记起来了吗？哦，尺度上面就是你们自己拿捏。经过这几年啊，老大有在思考，其实真正的大男人主义啊，不是要他百依百顺，而是啊，让他知道在小事情上啊，我全都愿意包容、退让、溺爱他。但是啊，在大方向上啊，自己还是要保有自己的原则，叫做啊，有我在，你不需要担心。所以啊，你如果真正爱这个女人，爱相信老大，你必须啊要好好的给她安全感。哦，那个啊，比你啊鸡鸡大不大，比你啊钱赚的多不多更重要。我是七七老大，我们下次见，老大爱你哦。哎，记得开小铃铛，好不好？没开小铃铛就退出去，烂鸡鸡，恐吓他们。